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今天又到了 Minecraft 的游戏时间了。对，忘记跟各位讲，它更新到1.9，所以我们这个也会一起玩到1.9哦。这个嘛，不要乱开。OK，上次就等一下哦，这是成就。我是要看那个，上次我们原本是要弄那个食物嘛，就是缺食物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今天就是要把这集就是要把食物搞定了一集。说是简单啦，先看一下这个村庄有没有那个有没有没有这村庄怎么那么烂？什么？而且有一段时间没玩了，连我身连我连我我讲什么？我有点想不到哦，连我是从哪里来的我自己都不知道，我只知道我是从游泳过来的啦，我知道这一点。嗯，这集要把食物弄好也不简单呢。我记得我是从很多山地方来的啊，我没记错是应该吧？有找到吗？诶，这里吗？我记得好像有越过一点高低差的地方，那里吗？有狗应该是对，这边，因为我记得我有杉木，没有种子。早期就是种植都很不容易啊，我只能这样跟各位讲，早期就是这样子。我今天就是第一个步骤就是先搬家，搬到村民那边。第二步骤就是挖很多很多的泥土。第三步骤先等一下在第一步骤、第二步骤之前呢，先把这边打起来。哦，以前按左键的时候也是开门的。哦，我现在才知道。首先呢，先把这根铲子挖断，原因是因为我要许多泥土在沙漠使用。那就挖吧，把那个铲子挖断。我也不想把那边地挖得太难看，就照着它大概的规律走，反正草会长就好了。然后看能不能打到一些种子啊之类的，这样是一个最完善的做法。对，好，挖掉这个，把它挖掉，这个，好，完美，快20了，待就梦呆难。不过我现在是困难模式，应该会20，那也没什么差了。这样打掉，我要这树苗，永续生存啊，不永续资源啊。然后我有10个，到时候再把那边的东西打掉，全部位移到那边。狗狗，你说对不对？然后，一格水是淹不死我的，我要去自杀了。F3可以看到自己吗？F5，我要跟各位讲，爱惜生命从你我开始，懂吗？尊重生命。如果有任何疑问，请打那个生命热爱电话1995，依然救我，是这样念吗？我不知道。好孩子是不要放弃生命的哦。我只是为了活更长久的路，所以我死了。好了，等一下，好了，为了活更长久的路，所以我死了。这种屁啊！好了，打掉了。
不要耍白痴。我就直接在村庄那边开一大堆东西下来。其实我会这么节省的原因，是因为这些石头都是有用的。我就把一个木门留在这边，当做我来过地标，懂吗？这叫地标。忘。如果我现在有个什么效率高啊之类的啊，不要想那么多啊。我现在连铁都没有的我，还想要奢求什么效率高？你跟我开玩笑？哎，点为什么？哦，对，木材。我想说，我身上怎么会有木头？我刚没打输，后来想想，哦，这是箱子里的。其实我很想收服那些狗。好了好了好了，走，下一站村民家。我们要跟村民同居了，村民还不能交易，这是让我最吃惊的部分。这集把那个是什么？我讲什么？哦，这集把食物搞定以后，就差不多。村民家在哪里？走这边吧，我没记错的话。而且又要晚上，又要晚上了，又要晚上了。而且村民都不会害怕，早期村民不会被僵尸抓，没办法，难怪他们可以过得那么惬意。喝的，得。诶，没有。我真不懂你们是怎么上来这边的？你们为什么一定要把门设得这么高？先将电啊！哎，有人呢、啊，底下有工作台，那我不应该把工作台搬来的。算了，重点不是这个，重点是我今天要把食物处理好。而且讲真的，我把那个把那个种子打掉以后，是我刚才打草都没打到种子，还是怎样？你不要一直推我，我会打你，我跟你讲，我会，你是欠我揍是不是？一直推，烦死人了。差一个缺一些东西啊，缺一个石膏，石斧，就是石质工具大升级啊，全部都改成十字不是十字啊，都差不多了，只是字不同，各位知道就好。锄头的话，我也用石头类的工具升级，不要一直推我好不好？你一直刚我，为什么？你这是阿布吗？哎，石头不够，顺便拿一些煤炭出来做火把。升级的原因不外乎就是为了，哎，手拿石头。升级的原因不外乎就是为了要活得更好啊，活得自然，活得坦然啊。要不然我才不会升级什么东西。首先我想要干嘛？哦对，我刚刚把火把放回去，我现在为了插火把才做火把。我把火把放回去的原因是什么？你不要一直挤我啦，变态！而且好像 1.9 怪变难了，所以我要赶快享受这段美丽的时光，就是短时间砍2、3下也会死的时光了。我先把那边插满火把，就是我不希望在施工的过程中有人跑来搅乱。
所以我要在有限的时间内赶快把该做的做完。先把门关起来，里面有怪。我们声音真的很大，只是我又忘记我把我家放在哪里了。就有泥土垫的地方了。这里其实不小了。有怪，交出你的骨头来！赞，对不对？找到了。所以说我今天是为了，那我就必须带这个斧头放进去。不是诸位，还是今天目标改一下。为什么？等一下，那村民是怎样？就活生生站在那里，这也太写意了吧？好了，我决定因为我现在没有羊毛嘛，等一下，这样太准了吧？等一下，为什么在水中没有减缓攻击？这太准了，不应该这么准的。看来今天处理不完失误的问题了。我不应该在外面又浪费时间的。可要的话，我就赶快处理处理。所以我现在必要的东西就是铁，因为要有水，直接在村庄附近做。哦，回来了。这里。木材还有够。我来看一下，重做一些东西啊。我来挖点东西了。噔。我来挖东西喽。我在这边做个地板门好了，以免他那个村民傻不隆咚的跳下来。这叫舱盖吧？应该吧。好，就这样子。所以意思就是我还要做梯子，很麻烦啊。底下没有石头了。好了。然后放上舱盖，有必要的时候再把它挖掉。反正我身上虽然都是方块，但是不要乱搞。好了，我这边往下挖。各位，我挖矿挖到爆掉，结果我只挖到6个铁，39个煤炭而已。是怎样？挖这么长一条路，结果你跟我说我就39个煤炭，6个铁。其实这边还有了，只是我不想挖了。
哎呦，我跳不上来了，这怎么回事 ？OK， 刚好。不知道为了什么挖了那么久的路。垫泥土上去，这样就知道我这边来过，而且泥土比较好挖。这边我可能也不想再来第二次了。滚啦！看到你就火大，也不能教，也不知道干嘛。干嘛？看我干嘛？说话啊！我为什么不讲话？好啦，我就觉得呢，今天可能做不完吧。我干嘛？哦，做熔炉啦。那个当时我自己在干嘛我都不知道。食物的问题依然没有解决啊。焦糖热点 ，hot point， 热的焦点就是叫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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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感觉好像木材有点不太够。就一把石剑了，没办法，刚才有死过一次啊。石镐再做一根，石杵到时候再讲，然后就更火把，到时候还要砍柴欸，柴不够，然后拿泥土，打硬的，就水桶哦。我一直被人推，讲真的不是很开心。我还要干嘛？这个拿不要，这没用。我还要干嘛？拿泥土，对，拿泥土，泥土在我身上好了。走喽！我不知道这么早的版本有没有无限水这种东西，应该有。我原本是要在我的东西掉在这里面，但是那时候是晚上，就不方便回去捡啦。啊，一切都是往事，我就在这边填啦。哎，早期没有无限水源，好吧，我压抑到了，对不起，我真的压抑到早期没有无限水源这种东西，我太高估他们了。早期竟然没有无限水，没办法，这也是必然的啊，没有无限水源是很正常的吧？然后去打一点甘蔗，雷秀，甘蔗收成的很好吗？我来看看那边还有草，不知道有没有希望。哎，我没有带到泥种子来，我就这样跑过来了，好像白痴哦。来，种子的那什么，我看一下，这里，我家找到了。哎，种子3根，然后骨头，骨粉会分解成4个吗？3个，刚好。呀，食物不用愁啦。
走喽！食物在哪里？哦，这边。来来来来，不要踩到田，会踩坏田的。哦，好感动的世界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就是那种早期的版本就是好啊，应该吧？它就是那个骨粉撒一下就哦，就有完整的小麦可以用了，我好感动哦。不过这样还是没有解决到我肚子饿的问题。现在只能应急而已。我还是要去砍柴，砍柴啊，砍柴。这个找到了。所以说，离我最近的柴火在哪里？离我最近的，反正就那里了。所以我要回到出生点砍柴了。好了，走吧。没办法，顺便杀戮一下，这样就会有更多的食品可以吃。听说你1.9变很强哦，你也是，听说1.9你变很强了。哎，等下你本来就很强了。不要，不行吃，因为我现在血不够。那吃那个只回2个的话，这还是没有办法，我那个得到我要的回馈效益。就是说它那个会中毒嘛？啊，可是这树好高，我不应该砍这棵。算了，都砍了。就是怎么讲，就是意思就是说，它这样我吃下去没有保持度又没满，然后又一直扣血，这样其实不划算。哎呀，好，这树真的很高，不是我要讲。好了好了，看完了。啊，掉下来了。我原本想说跳回去的。吃点腐肉应该可以啊，它只有饥饿值而已。所以意思就是我会杀点僵尸，僵尸是最好杀的。对，僵尸真的是最好杀。哎，我看到那个生长剂了，生长剂过来。有没有落单的？这边都是成群结队。哎，我只需要一个生长。呜、哎，唉，可恶！还有屏气凝神那么久啊！又看到你了啦，萌萌。我记得我就在这附近死掉了。我记得没错的话。哦，竟然没有任何一把武器，那这些怪物好可怕、不行，我一定要拿回那些东西，里面还有很多葡萄，生长激素在里面，就在这里嘛。其实蛮近的。等一下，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苦力怕太多了。苦力怕太多了啦，找到了。我不应该恋战的。等一下，这边很怪是怎样？一个骷髅可以搞死我。好了好了，又有一根了，又有一根了。这边炸成怎样？我不想管。
快跑哦！给你酸哦！又要死啦！两滴，哇，等一下，到这边，还好我现在还是能跑的状态。两滴，要死啦！不要跟过来，你们这群变态！啊，难道生长激素？好恐怖哦！这世界太恐怖了。我先回到，我家嘞，不是在这吗？我家嘞，这是站所哎，暂定的居所。我家嘞，我迷路了，不会吧？这么一丁点的地方我都会迷路。我家，哦，看到了，原来就在下一条街嘛。首先，赶快把东西放一放。哦，放不下。赶快分解，赶快做木头。又有一个箱子，这边变我的家。呀，18个。好了。不行，因为它还是太危险了，亮度不够。等一下，不要！好啦，今天的实况呢就到这边结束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就在右下方点个喜欢。原来 1.0 这么难玩，下一集可能会直接进香文 2.5， 然后把食物的部分直接处理完毕，因为我现在有部分。那我们下集再会咯，拜拜。太可怕了，我是正版，再讲一次，我是正版。好了，拜拜。